好，有弟兄姐妹问我们说，圣经上说欠债是债主的仆人，我到底可不可以贷款，可不可以欠债？基督徒要怎么理财？我们是不是只能打一份工，然后赚一点钱，然后完全不能用信用卡，还是等等的？弟兄姐妹，你知道有些教会有一些教导说，不可以用信用卡，因为圣经上说啊，欠债是债主的仆人，我用信用卡就是欠债。谁告诉你用信用卡就是欠债？你在刷这个东西的那个当下，你要有那个钱还，然后下个月结账的时候给他。所以这不叫做欠债哦。可是我现在买了，我下个月还，中间这个就是欠啊。那照这个逻辑，你也不能够用水跟电啊。你是不是先用2个月的电，然后下个月才付钱？那你这段时间也欠电力公司跟水公司啊，你也不能用水跟电。所以不是你没有那个当下付的就是欠债，而是你有没有那个钱付。你确实不应该去花你不该花的钱。你没钱买车，你就不要去刷卡买车，然后背卡债。但是如果你有钱买车，付现金跟刷卡一样钱，那当然刷卡有退你1% 2% 啊，懂我意思吗？重要的是你有没有钱付。所以你可以用信用卡的相同，那可不可以贷款买房子？很多基督徒说欠债是债主的仆人，我们不能贷款，就这辈子租房子租一辈子，你根本没有经历到神给的财务的祝福啊！可是欠债是债主的仆人呢，弟兄姐妹，首先债这个东西最核心的债的问题是罪债。我们每一个人都欠神的罪债，但是你接受耶稣，耶稣赦免罪的债，所以你不受仇敌用罪辖制你的部分，所以罪债解决。再来第二个债，财务的债。你知道耶稣时代或更之前，甚至于在几百年前都还有这件事吗？你欠钱，他可以把你卖掉，把你老婆卖掉，把你小孩卖掉，把你的财产卖掉，把你所有一切卖掉。那个时候叫做欠债是债主的仆人。可是你知道现在社会进步到这个部分，你知道他欠你钱，你不能够把他卖掉，你也不能把他老婆小孩卖掉，你可以把他财产卖掉。可是如果他把财产移转到别人身上呢，他就是人肉闲闲当吧，在这边等你呢。所以我跟你讲，他跪着跟你借钱，未来你可能要跪着求他还钱。所以现在的时代，现在的规则，特别钱财的系统是不公义的，特别是现在越来越不公义。所以我要告诉你，现在欠债的债主的仆人这个东西的定义已经开始扭曲跟改变，因为钱的根基是不一样，现在是信用本位。总而言之，我要告诉你，你不是不能贷款，但是你要研究，你要算你还不还得出来。然后你不贷款不是为了享受的消费性贷款，但是买房子是为了养家的。你算算，你租房子跟买房子哪个划算？你合适，你是可以贷款的。你可以贷款买房子，你可以贷款买车，你甚至于可以贷款做一些投资，但是你要知道风险指数，你自己要算好，你要承受各样的风险。所以弟兄姐妹，不是一个律法不可以贷款，不可以欠债，而是良好的管理，良好的承受风险。就很像是，如果你什么风险都不想要承受，那你就去定存。但是定存呢，抵不过通货膨胀率。还有，如果你什么风险都不想承受，请你千万不要出门，因为在路上也会有机会被车撞到，被招牌掉下来。那你什么风险不能承受，你就不要活了。所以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你要知道神会引导你，你要懂得理财，管理好自己的财务，而不是用一堆律法不可以欠债，不可以什么，而是良好的管理。那如果你认为不能用信用卡，我建议你连水跟电都不要用。你今天用电，你明天就要赶快去缴，不行，你还是欠了他一天。你就是可以用1个月、2个月才缴啊，所以懂我意思。信用卡也是啊，下个月再缴。重要是你要有钱，然后不要让自己花自己未来的钱，要花你现在有的钱，然后不要随便乱欠债，不要为了享受而欠债。可是你可以为了管理而去做一些正确的投资。所以希望有回答你的问题。